再厉害的感冒，不要再去乱买药，备好这2种药，一大家子一整年的感冒咳嗽都能用得上。最近甲流感染率一路飙升，很多朋友中招之后，普遍都出现了高热、鼻塞、嗓子干痒等问题，咳嗽更是停不下来。这时候千万不要听信什么偏方，也别乱花钱买一堆感冒药、消炎药，可以记好这2个药。1. 平贝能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，像流感后咳嗽不止，总感觉有痰卡在喉咙里，想咳又咳不出来，甚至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就可以用上停贝。2. 布洛芬能解热镇痛，像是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头痛发热，就可以用上它。你都记住了吗？